我想今天的低卡餐，你家那位一定不会拒绝。剥下来的玉米粒加入牛奶，打成玉米浆。过一下筛，让口感变得更细腻。蘑菇去蒂，头朝下开始煎，煎出先掉眉毛的蘑菇水。倒入之前打好的玉米浆，再来点胡萝卜、玉米粒，还有最喜欢的大虾，熬煮至浓稠。趁着这个时候来一杯喝的，最近换季，嗓子不太舒服的都可以试试这个。枇杷膏打底，加入满杯冰块，倒入气泡水，搅拌均匀。玉米浓汤也好啦，撒入黑胡椒调味，再来点欧芹，极度的香浓丝滑，黑胡椒微微辛辣的调味恰到好处，醇厚却又不腻，还带着口菇的清甜和鲜香，低卡又饱腹，完全不输加了奶油的蘑菇汤。快，走给你爱的人吃吧。